下面为大家介绍 W05X 氢氧六合一小气泡。氢氧水素是指将纯净水通过净化变成氢氧离子水，在皮肤表面产生氢气分子，从而将水分子快速渗透进肌肤，使肌肤水润透白。高频振动电波及射频加热技术可软化肌肤角质，刺激真皮胶原收缩和再生，达到淡化细纹、紧致肌肤的效果。下面介绍仪器的安装及功能。水磨笔对准插入即可。水磨笔清洁角质层和毛囊层，使皮肤通透有光泽。超声波手柄对准插入拧紧即可。超声波以每分钟100到300万的振动频率将毛孔打开，使精华成分快速地渗透到皮肤肌底层，让吸收率达90%以上。铲皮手柄对准插入拧紧即可。铲皮手柄利用高频振动电波软化皮肤角质细胞，深层清洁皮肤污垢。冰锤手柄对准插入拧紧即可。冰锤手柄收缩毛孔，镇静修复受损肌肤，消除红肿敏感效果。两极射频对准插入拧紧即可。射频使皮肤组织吸收大量的热能，结合新的胶原蛋白，平滑皱纹，收紧肌肤。高分子雾化笔对准插入即可。此手柄通过结合营养成分，以细分子雾化的形式给皮肤补充营养。仪器背面介绍：沸水瓶，注意当沸水至瓶身1/3时需倒掉。氢氧离子生成瓶，注入纯净水至400毫升即可。电源总开关，电源插孔，插入电源线，打开总开关。界面操作：铲皮，能量调节，根据顾客所需进行调节。连续模式，间断模式。超声波，能量调节，根据顾客所需进行调节。连续模式，间断模式。 IF 射频，能量调节，根据顾客所需进行调节。连续模式，间断模式。高分子喷雾笔，冷锤，水磨，水磨笔水量调节，水磨笔吸力调节，水磨笔水平调节。 A 屏面部清洁， B 屏美白补水， C 屏管道清洁， D 屏氢氧离子补水。仪器耗材介绍：活力水氧精华套盒。A 瓶深层洁面精华液， B 瓶活力水氧精华液， C 瓶水氧清洁液。原液调配比例：首先将原液倒入各自的瓶子里，加入纯净水少许摇匀，然后用纯净水加满即可。已调配好的原液保质期为7天。水磨笔耗材：水磨软头，水磨硬头，磨砂头。高分子喷雾笔，高分子喷雾探头。下面开始仪器操作。先卸妆清洁，选用铲皮功能。建议使用铲皮功能前先热敷5分钟，打开毛孔，点击铲皮功能。调节能量，
建议调节为5，选择连续模式，双手紧按产品两侧正负体区即可开始操作。注意操作使用产品时需脱掉手套，双手握住正负两极，根据皮肤纹理从下往上推动1至2遍，另一侧操作方法一致。开始水膜操作，先用合适探头水膜硬头，选择 A 屏，调节适量的水量吸力大小，点击开始，开始操作。根据皮肤纹理使用短距离提拉或点按操作，注意 T 字部位可着重加强，另一侧操作方法一致。A 屏操作完毕后选用 C 屏，吸力水量调最大，点击开始，用拇指按住水膜头5至10秒，然后松掉拇指，重复3至4遍清洗即可。清洗完毕后更换水膜软头，选用低频，点击开始。根据皮肤纹理使用短距离提拉或点按操作，另一侧操作方法一致。使用完毕后选用 C 屏，吸力水量调最大，点击开始，清洗管道用拇指按住水膜头5至10秒，然后松掉拇指，重复3到4遍清洗即可。高分子喷雾笔操作，将调配好的原液或产品陷入凹槽，注意需更换喷头时请导致喷头，以防漏液。点击开始进行操作。根据顾客皮肤轮廓每条线向上喷，另一侧操作方法一致。两极射频操作，面部涂抹凝胶，点击开始，选用合适的能量，建议6起标，选择连续模式，开始操作。用向上提拉或向外打圈的手法进行操作，全脸操作时间建议10至15分钟，另一侧操作方法一致。选用冰锤，脸部涂抹凝胶，点击开关，开始操作。从下往上打圈，另一侧操作方法一致，全脸操作时间建议是10至15分钟。
则用超声波手柄全脸涂抹精华，点击开始，选择合适能量，选用连续模式，开始操作。根据面部线条，每条线向上提拉，或每条线向上打圈操作。另一侧操作方法一致，全脸操作时间建议10至15分钟。仪器操作完毕后，敷上医用创面修复面膜15分钟。仪器维护，清洗水膜手柄，选用 C 屏，将出水量、吸力调最大，点击开始，用拇指按住水膜头5至10秒，然后松开拇指，重复8至10遍清洗即可。当整瓶稀释的原液用完，必须把 A、B、C 瓶装用温水，按照清洗水膜管道的方法重新清洗，防止管道堵塞。把水膜头取下，用细毛牙刷把污垢刷干净，或用酒精和生理盐水浸泡1分钟，清洗完毕即可。清洗高分子喷雾笔，将温水放入精华小瓶，点击开始，将温水喷完即止。两极射频、冰锤、铲皮、超声波使用后用温水擦拭即可。将手柄